公公啊，这个将来要旧山县一定要他任内要来复职，我赞成。但是，啊，包括联社，包括你要拆的民房，你再优惠一点就可以解决的，好不好？好，这点请板头来盖过了。好，那我以后再继续咨询，我们李总统议员也要咨询哈，谢谢。主席，以及我们市政府各局势的，还有我们林副市长以及议员同仁，还有后面记者媒体的哈，都啊关系到咱交通的问题哈，我要来请问咱交通局长哈，咱来，你请坐一下的哈，好哟。你安尼来上音甲即嘛吼，你所有的交通的路线，你有清楚无？所有的交通，西平走到底啊，东平走到底啊，北平走到底啊，南平走到底啊，你有清楚无？这五个月哦，逐工安尼五说啦。我有清楚无？无全部说到头啦。拢说对一家较济。无一定。无一定啊。西平咧，到底？西边，西边的，西边啊，西边对大家、大安、清水、沙拉、大都这個，沙拉啊，大肚拢进，这拢去说过啊啦。啊，北边的，北边，北边就是到后里啊，到外埠啊，吼，啊后里啊，搁落来就是到这个凤凰家安尼。安尼吼，我说你当然是还没说到的款啦吼，啊说你啊。有一个上北边的上边疆的吼，日南地区啊，吼，日南地区，应当你阿妈去，你请坐啦吼，你应当是阿妈去啦吼，对吧？我顶下去大家工业区遐会勘路口的时候，就坐去日南啦，都要过到庙里啊，嘿，都过到庙里啦吼。迄个所在就是被遗忘的一个地方啊。伊交通的交通啦吼。所有的公车中正城的爱记得日南，嘿，日南日南地区有一个运输工的区啊，爱记得啦吼。哦，所以这当然来上任无介久啦吼，这当然是应当是啊未了解到遐啦吼。过来吼，刚才我们村议员在建议的交通哈，花博的交通迄个交通问题啊，你不要靠什么三所线啦，不要靠铁路啦，吼，你一定要规划道路啦。规划道路来疏散人潮是最好的方法啦。你请坐。所以啊，你这个花博啊，吼，花博吼，生来是原来是算好运的。乌里车站无去打西洋算好运啦，对无？啊，你讲后日啦，你干要靠一个后里车站吼来做花博，我看啦，你要规你要规划好势啦。你莫讲吼，时到人要这个队去，吼，所以交通上重要。花博的交通是靠你交通局再来疏散人潮是颗粒啦，吼、哦，所以这个规划吼，我来建议一下，大安溪的南边应该要有一条30米的道路啦，大安溪的南边北边有一条北边已经建好了一条三十米的道路，南边应该要吼、哦，大家去北边都走一条，啊，来拍环拍两条啊。来做了做，会使讲交通就做好啊，对不？你家己去研究看卖咧，是不是安尼？吼、哦，大安溪南边，大家溪北边，吼、哦，去规划30米的，啊，来环两条，安尼来吼、哦，交通太咧，你莫定下要靠铁路，那靠铁路花博，你靠铁路，我刚甲你讲，你会死啊，做歹看咧，吼、哦，因为啊，铁路你讲双线啦，吼、哦，你爱算啦。车站，后里车站有外宽，除非你后里车站那个做足大嘞，那花都来疏散，对不？你就该扎一盖花布就好啊。我卡电就该讲吼，你要用公车，你该讲双节公车上不了。我来该开看卖下哩，我上不了，对不？双节吼，两站的公车，咱即马还佫有偌济台无咧走，你知无？咱公交有32台啦。32台，咱的财产有32台啦。啊，32台几台在走？伊个轮流走啦。轮流走。嗯。司机有固定无？司机无固定啊。对啊，你无固定，所以定了去夹到人啦，吼。这拢原因之一啦。你司机没有固定，这辆车主吼，这台车就定在派啦。我刚跟你讲这句话啦，吼。所以啊，这个双节巴士吼。不管是双节吧，哎，两个
咱一定爱去甲做好啦吼、哦。尤其你听咧，啊，尤其是啊，咱台北市吼、哦，甲高雄市拢有优良驾驶、职业驾驶咧表扬。嗯，咱台中市没有，这是不是咱来表扬者？你办小客车啦、客运车啦、大职业、大货车都没有啦，大客车也没有啦。大货车没有，对对不？哦，所以你要了解，这一定要办啦。有一个奖励，对不？大家咧开车唔在迄度，大客车没有啦，连接车没有啦，大货车也没有啦，对不？吼、哦，你咧参考台北市啦，吼、哦，参考台北市，吼、哦，看人因安怎样办，他每年都有办，所以我只甲你，迄、那个局长来建议者，咱为